您找我，您那起说死啊，偏偏王妃还可以。你到底把芍药弄去哪里了？到底要做什么？她现在人在哪里？她现在有人陪，也有地方住。这外面还有哪儿能比得上咱们王府呢？可她在那儿比王府开心千百倍。 是啊，我这个做父亲的，是对他不起，还不如你这个做哥哥的。如果芍药离开王府，能够把以前的事情都忘掉，也不失为一件好事。念希啊，他与你亲近，以前的事情，有没有对你提起过？当时芍药还太小，什么都不记得。 也许忘记，对他来讲是件好事情。这孩子实在是命运多舛啊！过去的事情无法改变，但今后我会保护好他，不会让人动他分毫的。好孩子，父亲放心，我会照顾好他。这件事情呢，我也会替你瞒着你萧逸的，你也放心。 多谢父亲。哎，沈琪，你这是去哪儿？哦，我找了个清静点的地方读书备考。你要搬家？我帮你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，快点。你不是说我们是朋友吗？没事的，走。我来吧。 这是燕西，自从在同江铺遇见后，我们碰巧又遇到了。哦，对，燕西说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来，快进来。哎，沈琪，你怎么租在这儿呀？是不是被蒙骗了？我认识不少租赁院子的。 要不再找找？不必了，这里够住了。我不想再花家里的钱了。那你要是少什么，或者需要帮忙的，一定同我说。燕兄，这次劳烦你了，真不知道该怎么谢你。不用谢我，谢他吧，毕竟你们是朋友。走吧。嗯，走啊。我送你们，沈兄。 不用送了。二位要挑选什么料子吗？我这店里什么都有，快进来看看。有一件刚做成的样衣，特别适合你，你快试试。不必麻烦了，不是我穿。你跟芍药身材相仿，帮我试试。 很合身。芍药比我矮一些。 老板，还有没有比这衫子短几分的？就要这件。好。再挑点相同布料做件短。行嘞。这衣服很适合你。芍药的衣裳你来付，但我这件我得自己付。你替我照顾了芍药这么久，总得给我个机会谢谢你。这是两码事，若分得这么明白，我岂不是得给你买上十件八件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 十件八件倒是没有，一件倒是可以，试试。要不说这一双良好，这两件衫子其实就是一块料子做出来的。你们看，这花色还对得上呢。来，我来。 不知何日会联？花家新出了几样点心，想请白掌柜品鉴一下。这点心确实不错，可大姑娘若想在我云来酒楼寄卖，恕白某点不了这个头。京中老字号上百家，都被花季寄卖，白某交代不过去。可倘若家家都来寄卖，我这云来岂不变成瓦舍了？白掌柜想必是误会了，我不是想来寄卖，我是要奉送。哦。花季铺子在杨柳巷，位置偏僻。
许多人耳闻却未曾一尝。云来酒楼名冠皇都，花妓院每日供应点心，分文不取，赠与你家宾客。三月为期，白掌柜能否让我沾这个光？这是云来要沾你们的光才是。花妓有你这个宗主在，日后绝不会只是个杨柳街的小摊贩。买卖事情，我白门下愿意交大姑娘这个朋友。多谢白掌柜。小心啊，小心！来来，坐下。来，小心。